牛总，曹燕去不去？5没了，先养吃吧。阿达西，我在这儿。阿达西，阿达西在干嘛呢？给你做一个大杆。哇，这个我太高手。走，咱们比一比。这里可以。可以，来，来。能不能下掉？这次你没有运气了。哎，我先打。几个了？没有，这个压下来。100个棒！哎呀，他爷你今天完了。1、2、这是3，好划算啊！别说来比。56棒。大爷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对不对？来，看我的！干活就不行，打游戏很精神。
进了没有？没有没有。他要再轻一点儿，等一会儿请你吃饭。好。哎呦！大爷，大哥掉哪儿了？大爷，你去那边找。大爷，找到了没有？找不到。大爷，别找了，走，吃饭去。走，哎。哎，你还没走这样的？啊，你去找一找大哥，我跟你走。走。大爷饿不饿？饿。来吃鸡。阿达西过来，抓住他！哇，肉多不多？走，一总今天没有运气。他也吃没点啊，比我强。说说话嘛，鸡怎么样？我从来没吃过这样好吃的大盘鸡。别